师傅。师傅，您先帮同学解几个梦吧。有一个同学是第一个梦，他是梦到了在路上有一个人问他说，你手里边拿着个金子不足。完了第二天又梦到了，就是那个哎比较激动，梦到了那个在走的时候，就是观世菩萨问他了几个问题，但他在意念之中的时候好像应该是考了四科，但是每科都打了60分。请师傅开示一下。那么也就是四科都及格了呀。那同学想问，因为他也知道好像自己修的不好，第60分是不是跟那个菩萨的要求还是差的很多呢，是吧？那当然了。那你要做佛嘛，最好是100分呀。做菩萨的话嘛，你这种都要100分。但是呢，你要是60分，基本上已经合格了呀。就是说，你基本上没有什么大业障了，而且不会有什么现报的事情了。听得懂吗？不及格就现报，及格了，这个人现报的事情就比较少。就现世报，明白吗？明白。